喂，你能嫁给我吗？哎，求你嫁给我吧。哎，你能嫁给我吗？嫁给他。哎，行吧，我这边我放一段瘾啊。你有。我想嫁刘莹。对，哎，你求婚给我放这个歌。不，我整错了。你求婚给我放这个歌。我整错了。哎，你再说一遍，你起来跟我说，你求婚给我放这个歌。你精神病啊你！刘莹莹，来，能嫁给我吗？你别这样，你这干啥？能嫁给我吗？快！这是全然的，你别这样事儿。我要把我所有心里话，哎，不是你有病啊，都说出来。有人梳头发，梳长头发。哎呀，梳头发。不好意思，我想错了。哎，你还听我？长头发，梳头发，梳长头发。梳长头发，在这儿。能嫁给我吗？你给我走这么大场面，行吗？你看看诚意呗。我想跟。哎，你真的是啥意思？我故意太多。等会儿，整错了。啊，你这啥意思你？整错了。啊！不是你拿什么玩意儿？就是哎呦！你别这样！结果嫁给我，嫁给我好吗？有人！拿着花，拿着花。嫁给他吧，同意吧？这没有戒指，他都给你花了。这没有戒指。拿！你戒有戒指没？等会儿我跟你说一下啊。整错了。那一会儿求婚完，你给我整一个气氛那种，就住好那种，看着。哎，刘莹莹，我跟你那个能嫁给我吗？别！2块钱你买不了吃亏，2块钱你买不了上当，全场都2块。这样式你？不好意思，整错了。我爱你。你别这样式，这有人，你当当姐。我想嫁给你，你嫁给我行吗？别这样！我要把我所有心里的话跟你说。要炸了！10块钱要炸了！新疆炸要炸了！要炸了！整错了！新疆炸要炸了！哎呦！要炸了！10块钱要炸了！想看更多精彩内容以及幕后花絮，欢迎微信搜索添加小罗恶搞，更有机会赢取小罗同款棒球帽一顶。小罗在那里等你。